脉搏和心率一样吗？如闻医生特邀专家郝广华，西安交通大学第二附属医院心血管内科副主任医师。正常人的脉搏和心率肯定是一样的，因为一次心率产生一次脉搏，那么它就是一对一的一个关系。如果出现脉搏和心跳不一致，我们叫脉搏短促啊，就是往往就是心率跳得比较快，但是脉搏是少于心率的。那这种情况呢，常见于心房颤动，而心房颤动呢是非常麻烦的一种这个心律失常啊。那在房颤的时候呢，除了这个脉搏跳动次数小于心脏的跳动次数，它还有一个明显的特点，就是听诊的时候呢，心脏的跳动是不规则的，一会儿快一会儿慢，没有任何规律可言啊。那如果出现房颤的话，需要紧急的就诊啊，到医院进一步的去就诊。也就是说，如果出现脉搏和心跳一致的情况，大部分是正常的，个别的病人可能是心律失常。如果出现脉搏和心跳不一致，那就是一定产生了心律失常。